你怎么了？你把你那不开心事说出来，我帮你排忧解难。打死也不说，我就不信了我。喂，你干嘛呀？我现在郑重地向你忏悔。儿子，爸爸对不起你妈妈呀。儿子，妈妈得跟你说件事儿。有件事儿，叔叔必须要告诉你。快把你帽子弄下来！我小小的犯了一个小错误。3、2、1，他们多不多？3、2、1，外星的家伙。朱古力随便拿可乐，这里的故事有很多。哎，听不听听好？多不多的飞船来报道？多不多需要你？神奇的电子变得希望你。多不多需要你？和我们一起期待你。哦，运气不太好，走在平地也都会炫耀。哗啦啦，哇啦啦，碎腰，慢慢回家一定会发飙。嘿，上课又睡觉，老师的脸色变得很糟糕。切，偏偏受不了，突然想起你外星的法宝。需要你，大眼睛的外星兄弟。我像只鱼儿在你的荷塘。表姑姑，你在面壁思过吗？哎，你怎么了？被姨妈给骂了？那就是被姨妈给罚了。你能别烦我吗？烦？这有什么好烦的嘛？你把你那不开心的事你说出来，让我开心开心吧。有你这样的吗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你把你那不开心事说出来，我帮你排忧解难。我不想说，我只想面对着墙。你说，你到底说不说吧你？打死也不说。好，我就不信了我。喂，怎么只有你一个人？真诚呢？哦，在屋面壁思过呢。为什么？那谁知道？他嘴硬，问他什么他都不说。哎，你飞船修的怎么样了？哎呀，别提了，我本来找到一个新型的零件，可让我给弄丢了。啊？弄丢了？怎么弄丢的？我找到零件之后呢，就在你家客厅看电视，后来就不见了。在我们家看电视，然后还把好不容易找到的零件给弄丢了。不是你能再缺点心眼吗？哎，行了，你就帮我找找吧。找到可以帮你找，但我现在没有心情找。啊？为什么？你想想，现在真诚他不高兴，那我也不高兴啊。要是弄一个办法，让他把自己心里的秘密说出来，那他肯定就高兴。你想想，他一高兴我就高兴，我一高兴就帮你找零件，是不是都高兴？好，我就给你造一个忏悔帽。忏悔帽？难道是戴上以后就一直颤到毁灭的帽子吗？当然不是，是戴上之后就能把自己心里觉得做错的事情说出来变开心的帽子。哦，那你造吧。喂，你干嘛呀？这弄不下来。开始吧。开始什么呀？又失灵了，太不靠谱。你让我看。真诚同学，我现在郑重的向你忏悔。你别闹了，我正烦着呢。真诚，我打心眼里对不住你呀。对不住你。我就是四无青年呀，我。四无青年？四无青年是什么？就是无知、无耻、无畏、无聊啊！我打
打小就欺负你老实。要是有2个苹果，绝对我吃大的，你吃小的；要是只有1个苹果呢，肯定你吃皮，我吃肉。要是没有苹果的话，我就鼓捣你去抢果果开心的苹果。最后他们告老师了，你还罚站了1下午。800万年前的事你还记得？再说了，我抢他们俩苹果也不对呀。这还不算什么，我还无耻的配了你那个带锁了小存钱罐的钥匙。你前脚把它存进去，我后脚就把钱取了出来，害得你妈发现你乱花钱，还把你狠狠的揍了一顿。我那里面钱是你拿的呀。而且还有，幼儿园的时候我放了一个超臭的屁，放完我马上就把头转向了你，害得大家以为都是你放的。原来是你干的呀！害得我被全幼儿园小同学叫了1年的臭屁精。这还算小，1年级的时候我偷了蚂蚁的橡皮，结果老师查了，我就把橡皮放到了你的书包里。还有就是2年级的时候，我跟你说有好玩的，我就把个毛毛虫放到了你的手里，结果你就狂叫着绕着操场跑。还有就是3年级，别说，我听够了。哎，发生什么了？四无青年，无车无房无存款无老婆，我才几岁呀，这4无青年，讨厌！儿子，爸爸下班回来了，为什么不给老爸一个热烈的拥抱呢？情绪不高啊，儿子，怎么了？哦，我知道了，戴着个魔法小帽子，找不到扫把了吧？飞不起来了吧？爸爸带你去找扫把。儿子，爸爸今天要跟你说点心里话。不是，你说心里话，你别拉着我的手呀，放开吧。放开你的手，说的话就不那么真诚了。儿子，爸爸对不起你妈妈呀。爸，您都干什么呀？这个得从头说起。哎，爸，不用从头了，结尾最后。最后，我把单给买了。单给买了？这跟我妈有什么关系啊？儿子，那不是普通的单呐，1500啊，是我的超额奖金呐。奖金那不都在我妈那儿呢吗？那是普通奖金。上个月我们部门超额完成任务，这是额外发的1500。爸，那您就私吞了，把它放进自己小金库里了。我也不想私吞呢。再说了，爸爸的小金库那可真是小金库啊，里边全是钢镚。那你干嘛不把这1500直接就给我妈呀？你妈这不是过2天要过生日，我想用这笔钱给她买个生日礼物，给她个惊喜。可没想到和同事吃饭，我喝高了，这手一松，你怎么能犯这样的错误呢？什么错误？可买单的时候，他们个个掏出来的都是手绢，只有我掏出来的是钱包。早知道我把餐巾纸掏出来多好啊！这面子惹的祸。爸爸错了，爸爸真的错了。爸，我劝你就坦白从宽吧。在你妈那儿，只有坦白，没有从宽。唉，算了，我认了，罚吧。拧耳朵、睡沙发、面壁都行。可这都是20块钱以内的错误，这回是1500，不一定怎么罚我呢。爸，你可真苦，您真是咱家最悲惨的人呐。什么惨？找扫把是吧？哎呀，嗓子好干呐。哦，来，给您。你给我2块钱干嘛？给您2块钱，您去买瓶水解渴。这可不是我跟你借的啊，
好，这是我给您的。要不回去了，要不回去了，我买手机了，买手机了。给你2块钱，你就屁颠儿屁颠儿啊！可怜的老爸呀！我跟你说，这要是我就不把这帽子摘下来。你说就这么大一会儿，你知道多少不能说的秘密？真诚，我到底跟你说什么了？你什么都说了，下哪能听？你说我爸该怎么办啊？要我说吧，这衣服它也真是的，你说这手一松，1500就没了。你说要是明天这手一甩，那你说是不是15000就没了？再你说了，你说他能瞒得过姨妈吗？姨妈是干什么的？会计师。你说他要连家里这点小钱他都算计不过来，你说他怎么在外面算，怎么在外面混？别说我妈了，说说这事该怎么办吧。咱们从头来分析一下这件事情。这姨夫不是说了吗？这个奖金它是额外的。现在的重点就是姨妈知不知道这个奖金的存在。这个难说。要是以前咱俩想从那姨妈嘴里套出话来，那是不可能的。但现在没关系，咱们有这忏悔帽啊。那你的意思是让我跟我妈去套话？那不你去谁去呀？我跟你说，要是这帽子能摘下来，我就戴我头上，我去套去，知道不？哎，我跟你，哎，真诚，请允许我真诚的跟你忏悔。不会吧，又来了？又来了？难道我已经跟你忏过了吗？那我忏到哪儿？我接着忏。你饶了我行了吧？饶了我。那我从头忏。我今天有事儿，没关系，我可以跟你一起，我可以边走边忏。哎，我去找多多。没事，我可以边走边忏。别唱了。哎，真诚呢？找多不多？那我也去。啊！多不多？来啦！你快把我这帽子弄下来。哎呀，别介呀，还得是他姨妈那边的。我不管，难受死我了！每个人从我身边就像唐僧似的，叨，烦死我了都。那姨妈那边怎么办啊？你脚趾头都能想出来。我妈肯定知道我爸藏小金库的事儿。哎，小金库？什么是小金库啊？哎，是不是有特别多金属小零件的仓库？什么呀？跟你说了你也不懂。那你不说我就更不懂了。行，我跟你说，小金库就是那个私房钱的意思，就是绝对不能让老婆发现的钱。哦，私藏？哎呀，别说小金库了，你快帮我想想办法，把这怎么弄下来。哎，纽扣，这帽子没发挥作用啊？发挥是发挥了，可是发挥的是反作用，谁碰了他的手，谁就跟他忏悔了。哎，哦，不好意思啊。我小小的犯了一个小错误。犯了一个小错误？我看你是犯了一个找笑的错误。这不应该呀。按理说发挥了作用，这帽子就会自动消失啊。自动消失？你看它消失了吗？它跟个金箍咒似的缠在我脑袋上。你快帮我想办法吧。想办法。好的，那我就帮你想一想办法。带你动动。嘿，这个多不多也太不靠谱了吧？对，太不靠谱了。你更不靠谱。我怎么不靠谱了？你可别乱扣帽子啊！我乱扣帽子，明明是你往我头上扣帽子。你说现在怎么办？摘也摘不下来了。儿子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吧？没事。你在屋里戴个帽子干什么？赶紧摘了。哎，别！儿子，妈妈得跟你说件事儿。你也要说事儿？妈妈错了。您错了。您先等我问几个问题，您再说您错的事儿。好的。妈，你不觉得我爸现在有问题吗？那必须有啊。那是什么问题呢？他藏了1500，都知道了。你是怎么知道的？问我的间谍就知道了呀。间谍？谁呀？就你爸单位那小张。哎，儿子，
妈妈错了，妈妈对你爸爸的管教实在是太不严格了。哎妈，你别这么想，您不是要过生日了吗？我爸肯定想给您买个礼物。就是因为这一点，所以我才没有马上动手。啊。就这么多了。水浒108将，1500还差远呢。对呀，那还不都赖你啊？怎么就赖上我了呢？谁让你小时候配了我存钱罐的钥匙，我在前面取钱，你在后面取，害得我钱变得这么少。那都是800万。不对，你怎么知道这事儿啊？不是吧？我连这都说了。那当然了。我太笨了。谁让你给我扣的这破帽子？看来你干了那么多坏事儿。那我还说什么了？你什么都说了。要不是因为我是你表哥，早把你一屁股坐成250。我跟你说，你要一屁股把我坐成250，那姨夫这事我就不管了。不行，你必须得帮我。你要不帮我，我这会儿把你送上250。行，我帮你想办法。哟，来了，该修电脑了吧？啊，不是叔叔，我们来问问您那收不收游戏机？收，那要看什么样的了。啊，就这样。这也就值20块钱吧，啊。多少？15。怎么又15了？其实这东西啊，也就值5块钱。我是看在咱们这么多年的街坊邻居的份上，我才多给你加10块钱呢。那我不卖了。不卖就不卖了呗。靠，你别不卖呀，你再砍价。砍什么砍？我绝对不卖我的游戏机。哎妈，叔叔啊，就涨2价呗。就不是我不给你涨，哎，我正忙着，赶紧走吧。小程程，有一件事儿，叔叔必须要告诉你，如果我不说，我是吃不下也睡不着啊。什么事儿啊？我上次帮你家修电视机，其实就是你们家的电视机的闭路电视天线没有插好。我告诉你们说接收器坏了，还收了你们300块钱呢。那你也太不应该了吧！还有更不应该的呢，你们家的电脑还有所有的电器一次次坏，那都是叔叔诚心的呀。为什么？我每多修一次，我就能多收1份钱呀。那你到底多收多少份钱？不多，一共就1387块。哎，你放心，这一笔笔的钱都刻在叔叔心上呢。我每多收一笔，我就多刻一刀，叔叔也很疼。你还知道疼？我当然知道了。不过今天你来了，叔叔就把这些钱都还给你啊，你拿回去。还有这个小零件，是上回帮你们家修电视机的时候拆下来的，它是多出来的，我怎么也装不上去。你拿回去吧啊。这不是多不多的吗？你说什么？我是说这不就是那个多出来的吗？对，它肯定是多出来的。还有啊，叔叔要告诉你，你叔叔啊，其实很对不起你小李阿姨。哎，我干嘛了？我好像拿钱。哎呦，我的钱呢？这要是让我媳妇知道了，我可怎么办？怎么样了？这那零件我给都送上。对了，那钱呢？这。那接下来该怎么办？你的吧。姨夫，这东西是不是你的呀？哎呀，什么东西呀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就是你那天喝酒喝多了，然后回来从包里掉出来的东西。我还能从包里掉出东西来？
嚯！怎么这么多钱啊？不会是我那1500块钱奖金吧？有可能。哎呀，太好了，我有救了！哎，不对，我记得我那钱都是整的呀，这怎么有整有零了？可能是你搁这儿搁久了，然后它就变零了。胡说！再说我记得我用那1500块钱买单了。这姨夫肯定是你喝酒喝多，他犯糊涂吗？这姨夫这喝酒害人呐，那可千万不能喝酒了。对，千万不能喝酒。对，千万不能喝酒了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！哎，爸，你去干嘛？给你妈买礼物，保密啊！来不及了！哎呦，吓死我了，差点就穿帮了。可不是吗？现在的问题就是想办法把你这帽子给摘下来。对呀，早知道当初我就告诉你我的秘密了。哎，对了，你那天面壁思过是为什么呀？我是因为最近想减肥，那天晚上太馋了，忽然忍不住，我就偷吃2根火腿肠。哦，然后呢？然后还要然后啊，这就够丢人了，够没有意义了。天哪，这也算秘密呀！嘿，你看我帽子没了。哎，真的？啊，会不会是我一把秘密一说出去，它就没了？有可能。天哪，真是大千世界无奇不有啊！天哪，真是太凉快了！多不多？这事儿你真得帮帮我。这个叫做时间倒回表，你可以回到你想要去的时间。